这是一间真特别的动物体感式生态农场，有几若款的国家野生动物繁育许可证，鹦哥、绿龟、水豚、四脚蛇、金蛇、瓜里亚等20多款的动物住伫遮，得到精心的照顾，欢快迎接每一位爱护动物的大小朋友来到遮。若来到遮，你就会认识真侪路边当中看见多彩水当当的鸟仔，有美丽鲜艳的蓝色的毛，甲狗仔相款乌色大鸟喙的紫蓝金刚，有白雪雪水当当、头家向后壁弯曲生长的鸡色红头鹦哥，还有毛真蓬松、外表甲性格严重无符合的棕榈巴丹乌龟。